这应该是最后一出处决了。被处刑的对象是我，斯嘉丽·艾勒。啊，大家好啊，亲爱的朋友们，我们上次的节目非常色的结束了，真的太抱歉了。今天我们会做一期有史以来最壮观的节目来补偿你们。哇，现在力量全开啊！来见见这新奇的特别嘉宾斯嘉丽·艾勒小姐，她就是你们早上都不想起床的原因。喂喂喂，这个理由开始随便乱套了吧？她就是你们在班上成绩不好的原因，除了教育系统明显的缺陷以外，她就是你生活中一切倒霉事情发生的原因。我是有偏见了还是有偏见了？反正谁在乎啊？在这个地方呢，她是我们可以拥有的最终极的替罪羊。我几乎要为今天的节目提早结束会感到难过了呢，但是没时间说那些了。今天的节目里我们要做一个人哦，我太兴奋了。我们将需要一个斯嘉丽·艾勒和一个巨大的搅拌机。首先我们要把斯嘉丽·艾勒放进搅拌机里，然后加一些薄荷的香精，一些缀满花边的这个叫洛丽塔洋装哦，洛丽塔洋装，喝一些口水，然后按一下按钮。看呐、啊，这样就好了，一个人偶的杰作。如果你染上肮脏的颜色，就会发生这种事情哦。我确实肯定就想知道这堆肉可以烧得多旺。但还是留到我们下次播出的时候吧。感谢收看，和我们在一起，加入我们 ，Join us。啊，好了，结束了。不会吧，这么快？用完力量之后，人偶的寿命也到头了吗？我感到四肢毫无力气，感觉麻木迟钝，仿佛是别人的。太糟了，我在那个蠢货身上浪费了我的愿望。如果你的愿望实现了，你的故事马上就会结束。我不是警告过你吗？查尔斯会这么说。最终我还是无法保持洁白啊。听见了脚步声啊，当然是他啦。看来这就是你故事的结尾了，是不是啊？ Q84 Q84，这应该不是一个作者单纯的一个编号而已吧，也许是什么小说的编号，也许是某个由来，就跟冰酒一样，你过度使用母亲网络的力量，药物副作用，每个人都想要你死，这些全部一定都加速了结束的进程，是吧？我苦笑着，听起来已经在歇斯底里的边缘了。太可惜了，你的身体跟灵魂都有保质期哦，很快就会被删除，被扔掉。广告里是怎么说的、啊、一个新的故事，一个新的夏洛特，在这崭新的一部之中，她将是一个怎样的女孩呢？我要捅你一刀啊！这么危险，真可惜啊，这么一个青春年华的女孩子就要死了，不趁热一下吗？查尔斯把我从地板上面抱起来，他的拥抱很温柔，仿佛抱的是什么易碎的东西，恶心的东西。我会想你的，你知道吗？大部分的时候，母亲从来都不会把你们的智力点数设得太高，所以我把你给惯坏了。你知道的，比其他人偶多太多了。没错，你从来都不闭嘴。指控成立，在你最后的时刻，我会跟你在一起的，主人公小姐。这也算是这个人偶的特权了吧。最后竟然给查尔斯这样抱着。你害怕死亡吗，威尔这家小姐？我不怕，但是你知道吗，在你告诉了我房子的本质之后，我不止不住的想，每件事情都是根本的，无可救药的，毫无意义。就是在那个时候，我想，如果我只是一个可丢弃的物资，那为什么还要表现得善良友好呢？我为什么还要跟 NPC 建立假惺惺的关系呢？
对啊，你们在玩什么上古卷轴那种非常开放的游戏的时候，你们是不是一定那边装一些 mod， 然后在那边烧杀掳掠、作奸犯科啊？肯定是的。你怎么会在乎他们的感觉呢？哇，我为什么要在乎呢？还有几分钟，我的灵魂立方就会自毁了，一切都没有意义，而且全都是你的错。我知道了，我想要试着做出一个诙谐的回应，但说出来的都是胡言乱语。啊，看来你现在最好不要说话了。一切都会好的，威尔特夏小姐。她到底在说什么？有什么会好呢？感到最后一丝力气也离我而去，我靠在了查尔斯身上。虽然我现在十分想把他脑袋砸在地板上，但是有人依靠的感觉并不坏。我闭上了眼睛，试着什么都不想。看来这就是我故事的结局了。我们每个人都是我们自己躯壳、自己肉体的操纵者。如果有一个人是一个你素未平生，就说从一开始素未平生不认识，到后来认识，你们产生的联系，愿意可以让你们彼此互相依靠，愿意让你靠在他身上，这是一个宇宙规模的奇迹啊。看来这真的是他的终结了。你，哎呦，这两位同时出现，这是第一次吧？历史画面呢？你不应该是父亲吗？父，不，现在那不重要了。Q 巴斯他，真的没有什么我能做的吗？哎呦，为什么他现在查尔斯会紧张啊？他还是有自己的情感在吗？还是没有看得那么开啦？啊，真可爱。小小的神最喜欢娃娃坏掉了，最终唯一的洁白的那个也被污染了，真可惜是不是啊？拜托啦，你可以救他吗？完了，开始演绎了，恐怕了现在我什么也做不了。看看他，他在解体。你不是有洁癖吗？虽然我可以看出来你叫我多想吐。靠，这种鸡掰个性，这个 C跟这查尔斯真的是一个模子刻出来的。记得之后要去冲个澡好吗？闭嘴。至于其他的，还有一个故事，那里面的夏洛特也产生了自我意识，虽然没有你的旨意。巧合的是，这就是我跟操纵者很快就要去看的故事了。想让我把那个人偶拿来给你替换掉吗？继续把你的夏洛特这个娃娃留在自己身边。不，那不一样啊。那好，还有一个选项，你看，玩家有一个人偶数据灵魂的存档文件，所以你可以试着把它读取到一个夏洛特的躯壳里。哦，但是它会被母亲网络视为错误，所以我不推荐。当然啦，除非是一个有缺陷的躯壳。哦，我知道了，我们给他用一个文森特的躯壳怎么样？不要这样啊，父亲大人，反正那都是无可救药的强自杀，而且这算是一个双赢的解决办法。不，那样的话他会杀了我的。不过啊，我敢肯定，所有的夏洛特都有喜欢他的倾向。他不一样，他不一样。真的吗？不管怎么说啦，我让你自己做决定吧。我还有位观众要去招待呢，毕竟如果故事在这里结束，就太浪费了。哇，果然啊，再来我们都要来杀斯嘉丽艾勒了。唉，第零章的结局，第零章结束了，这是一切的起头，也是一切的结束，一切的终点。绕回来了，获得了一个特殊物品 C 的观察日记。哎呦，保存人偶数据吗？我的人偶数据，这样我他妈不就变斯嘉丽艾勒了吗？啊，你岂不是很急切啊？不幸的是，在这个地方已经没什么可做的了，所以我们马上就要走咯。你可能已经注意到了，这个夏洛特并不是你想救的那个孩子，或者说，比起那个和你在一起待了那么久的夏洛特威尔特夏，你其实更喜欢他。我的夏洛特更重要，还是这一个杀了斯嘉丽艾勒的 Q84， 这个最后头上顶的光环，
超脱一切的这个夏洛特，这个最终纯白不一样的这个夏洛特更重要啊！啊，到底哪一个？怎么办啊？这其实就是在一个，这就是在评分嘛。你觉得是第三章比较好呢，还是第二章比较好呢？哇，就 Q84 吧。哦，我的天哪，真的吗？这个暴躁反社会又爱出风头的，这个利用暴徒心理作为心理武器操纵学生的家伙，哇，这令我印象深刻哎。关于为什么我带你来这个特别的故事作为开始，你肯定有很多的问题，但是请务必相信我，对于理解接下来发生的一切，这至关重要。你肯定不会以为我们要去时空旅行，然后改变之前发生的事吧？如果你这么想，那就相当不幸了。毕竟，就像我之前说的，在这个房子里面并没有倒回时间这种东西，已经逸散出去的能量，就逸散出去了，回不来了，收不回来了。一个故事的结束，一个新故事的开始，这是一个永不停息的生命的循环。你知道游戏是怎么样的吗？你总是可以开始新的游戏。系统提示：初始化新的故事，请从标题画面手动开启。真的假的啦？真的假的啦？我应该按吗？有点怕怕的。试试看。夏洛特这个游戏，我肯定只有你再玩一次的时候，一定会有完全不同的。醒来的那个人，唱着仇恨与绝望的歌。他从不再呼吸的身体之中，吸干了色彩。痛苦的尖叫震耳欲聋，在这嘈杂的声之中，我无声的祷告着。我怎么觉得这幕有点好笑啊？为什么斯嘉丽·艾勒是这个表情啊？到底那个查尔斯叫我来消灭什么怪物啊？直接叫我一等，刚出新手村的新手来打大魔王，有没有搞错啊？这才是真正的童年的终结，哇！不过他们都长大了，他们的身材好火辣，可恶！真想看一下哦，我们看到了，哇，全黑，看不到夏洛特的脸，不然我想看看他长大后的样子，其实就是妈妈的样子啦。这可怕的怪物在我的上空盘旋，嘲笑着我。我们来玩捉迷藏好吗？我会给你三次机会。他用唱歌般的声调说道，然后抚摸着我的脸颊。这是一种死亡之歌，地狱之歌，在全世界回荡的这种歌声之中，展开一片杀戮，无法阻止的杀戮机械，无法停止的这个进程，这个命运就此展开了。这是最后的审判啊！我感觉到什么东西爬进了我的耳朵，但我因为恐惧动弹不得。抵抗是徒劳的，快跑啊，小姑娘！让我们在母亲那里再见吧。我必须躲起来。不，不可能！在威胁了我之后，他搞什么鬼啊？你没有权利去死，尤其在你做了那些之后，你这个十足的怪物、疯子、杀人凶手！他死了，夏洛特死了，他把这个已经灭亡的世界留给了斯嘉丽·艾勒，太可怕了！这个比活生生的
折磨他还要可怕哎，因为将来带给这个斯嘉丽·艾勒的可能是永恒的孤寂。这斯嘉丽·艾勒可能也已经不死之躯了吧？他的灵魂数据也会一直读入新的身体了，他已经成为人偶了。不，他不可能死了，在我看到他能够做什么之后，不可能啊！我见过他死掉很多次了。喂，你还在那里对吧？你是装死的对吧？那个拉动提线的人，如果你在的话，就确认一下啊。我知道了，那么就像他说的一样，你真的存在。拜托，帮我找一个藏身的地方。我受伤了，威尔特加可能在找我，我不能死在这里。在他，大家都……斯嘉丽吐了。那个怪物，我们唯一的问题是，我在房子里面的所有区域里都只有受限的访问权限。现在我们有了这具尸体，可能就不成问题了。谢天谢地，我只需要眼睛。这不是我们在第一章所做的那件事情吗？完了完了 ，DS 传递过去了，我们去电梯吧。现在控制线从夏洛特切换至斯嘉丽。通过斯嘉丽的极简主义世界观，你将以全新的目光看到房子。这假的啦，这后面到底还有多少啊？后面的部分我们下次再玩了啦。好啦，我要来去休息一下啦。大家如果看这影片有什么想法的话，在影片下方分享，让我们一起来讨论吧。我是明石，非常感谢你的收看。如果影片还看得开心的话，点一下我的手指，我们的连结就从这里开始。